就写 Hi。嗨，一个是写拜，这个短 T 啊，在剧院穿牛仔裤的时候可以穿，但我觉得运动的时候很适合，你也不用扎了。我觉得帽 T 适合去跑步，如果你是要去举东西啊，踩脚踏车，我觉得倒还好，因为会有帽子啊，可能运动来讲没有那么的舒服。但是我必须要讲，这个如果你是去晚上跑步快走，或者是这一套可以当你要穿去运动的时候的衣服，到运动的地方你可能脱掉变小可爱这样，因为我觉得这些运动它好看，可是我觉得一定会比较没那么方便，所以大家可以当成是运动装穿出门。然后帽子是真的可以戴的，它也是大朵的大朵的帽，然后很可爱，就写一个 Hi。 然后它是走一个比较落肩式的，就是休闲宽版，比较大让人家去运动的，所以呢它就是一个短小 T。 刚刚有说绿色的上衣是 Hi， 然后杏色的是 Bye， 所以呢它是两个不一样的英文字母。那杏色呢我觉得就是甜甜淡淡的，然后呢搭牛仔裤啊或是肤色它都不会挑肤，也是今年的主流色哦。